全憑清正之功，雅誠認真，舉例虔誠之金，共主真良，虔誠奉請共人。今日收視公操，時間統傳土地，天地等心，民憤似真香。虔誠啟程共人，祖師泰山三元三品三官大帝，水庫富桑丹林大帝，東方神功甲乙九起稱帝龍王，南方理工命定三起赤帝龍王，西方對公近臣七起白帝龍王。北方坎江陰怪五起黑帝龍王，中央中共武器一起黃帝龍王，蓬萊海島龍王，江河淮濟龍王，五方得道八歲龍王，溪源南通九間靈谷，山川石石地脈靈泉，洪水龍王升天達地龍王，行龍坐龍八歲龍王。龍龍龍母龍子龍孫，龍女龍堂龍高寶殿水母娘娘，一切聖眾色像真香寶堂共人。風水堂及玉霞閣合眾前行弟子，以上善信人等，即日天星拜講。
布全無，應收照典，答謝天恩。自取今月吉日，工匠雷師於荃灣玉華閣，至心修建。金龍如意，正一龍虎元閒真君，照功名元帥寶誕。正一祈祥答謝，天地雜屋延伸平安照典。合宣一壇之內，上祈天地洪恩，下保男女康泰。恭迎百福，夫有方來，愛報宣行事。本師領詞傑切，隨己醫科修奉愛，神未敢自尊。雖自表文者，又對表文端拜。恭維祖師，下元上上，正一真君師前。祖師三洞四庫，經六法科，祖元真師師前。祖師本正本派，經直道三師，列為真人幕下。復聞主善為師，為天立極，經宣道德以行老之真傳，契合參學，自得百樣之妙術，次列弟子深查武學，攬領朝班。今日修齋指示，上至於虎喜，諸生立鼓，吹朝恨至於贊商。誕辰剛好師言，下情無任，不勝賢節之節。百拜錦表，天運比5年3月15日，三天門校，神將大名，虎龍匯聚，叩首具表，再拜上陣。古意上清相稱，為冚公之真髓。是物之身，乃陰貴之靈泉。為中天之雨露，白地物之潮源。用可海之波濤，潮華洋之逆利。隨為當為解驗通靈，以今見嘆之錯。未能澄清如是共構正前，共稱真髓上壇。界為隨為共應聲家，剛剛反句主文受奉。鑑格在心之美事，正運功德之正受。善惡高衝，盡量降大。用一聲茶酒彰顯，法中運勝散化風險。三級波中龍有手，散化點。九霄雲蓋鳳凰飛，滿清場。隨扶龍神天供養。奉告二筆，卓獻文奏，牒文披宣，須付朗聽。太極普受好劫家之名，並應無量品之寶，此美稱虛東陰總領公國，是復寫追戒家寶濟全網道權樹田，人談三界大悲大願大聖大智三願三品三觀教弟三公九福，應今天下傳下。向來請水，宣牒奉奏，花奉錢財，上記神威，當位隨分，保重升級，賜福延生，同賴善功，正無上道，一切順禮，為上良恩，自心清念，五龍當位天尊，大道無量，不可思議功德。